大家好，我是王勾。来看一下这个零件啊，这个零件怎么去加工一下，然后工艺的话是怎么安排一下。首先吧，它是一个钢件儿，我们通常的话啊，就是一个先加工这面，然后再加工一下我们这个正面。由于啊，我们这个料其实下的挺大的，一开始也是客户给的料，它是，我大概包一下吧，肯定比这个还要大。得有一个30，大概这么大的料啊，其实挺大，但是上下面啊肯定是不能这么厚，我们只说，这四周啊得有这么厚的料，在我们这边加工，大概啊这种形状的这种产品，基本上都是使用一种连接的这么一种加工方式啊比较多，所以说我们正好来画一下我们这连接筋当然啊，工艺有很多啊，方法有很多。我只是说这种方式啊，我们这个怎么去画的，然后之后怎么把这个零件这程序怎么给它编出来，好，就是这么一种方式。正好我们来给它画一下啊。一开始我也说了，这个方法有很多啊，大家用什么方法都可以，只要把零件加工出来就可以了。好，我们重新开始。首先啊，第一步还是先给它分析一下，看一下零件有多大，100多。50其实没多大啊，比较小这个零件这么看来说，这个框选的话，这边是个直边啊，这边其实有个这种斜的这种角度的，可以看一下这边，然后这边用斜率之后再给它分析一下，从上到下，先看一下吧，这个 Y 轴，这个的话都是平面啊，这面的话也是平面啊，上面的话都是平面啊，底面也是平面。这个方向的话，同样也是平面，这一方向啊比较重要。我们从上往下看，好，都是一个绿色的啊，都是绿色的，好，没什么好说的。首先啊，分析完之后就是没什么注意的，也没有什么好看的。我们以前也经常分析，以前讲过很多产品了，分析完有的确实是我们需要注意一下，但是这个零件来说，没什么好注意。我们第3步用几个属性看一下这个圆角啊，都是1.5的是吧？这边呢，这边也是，好啊，这边也是，这个呢，这个是7啊，这边也是7啊，7加7都是一个14的刀啊，所以说用12的刀也是可以的，12 1.5的刀具，看一下这边都是所有地方都是，所以说我们精加工侧壁可以用一个12 1.5的去精加工一下侧壁也可以那底面的话也给它光出来，这是精加工的刀具。开出的话，我们可以稍微使用一个大一点的刀具去进行一个开出，然后之后再2出一下，看一下它是一个26是吧？所以说我们使用20也可以20的刀也是可以的我们先开出的先不说，我们先把这个工艺看怎么连接怎么做出来了之后我们做完了之后再分析。首先我们切断看一下用多少刀。切断的话，一般我们用第10的刀具比较多，所以说切断的话就选择一把第10的刀。好，其他的先不管了，我们现在直接画。先把它画完之后，再定也可以。我们目前为止只要什么精加工开出那些其实无所谓我们只要把这个切断用多大刀给它，就是知道了就行。切断已经选择510的刀具，那就可以了。我们通常给这外边这个轮廓给它求出来所以说我们先给它连上这个线和这个，给它连上这边和这边也给它连上决定使用一下偏置曲线。然后选择这根线往外偏10个毫米的话是正好10个一刀，所以说不行，我们得多偏点，偏个12毫米确定正好是给它编出来了之前的其实都没有用了，我们移除一下参数吧，把这个2个线的话，这个线的话给它删除这个没什么太大用。之后我们用这个给它框上全部框上这边给它框上15先15吧。好，之后我们用偏置曲面偏置曲面给它偏置，比如-14单边留1个毫米，看试一下看一下可不可以，或者直接飞到我们这个面也行上面由于都是平面所以说没有必要留亮了飞面的时候直接飞到位就可以了。我们再重新偏一下偏个1个毫米，好，反转一下，
顶面到亮，底面的话同样到亮啊。我们加工背面的时候，只要把这个小豁口给它加工出来就可以了。然后顶面的时候，正好这个有一段距离啊，我们以这个面为基准，要往下去加工。好，使用拆分体，我们给它拆开，拆分体选择线，确定。好，这些没有什么用了，我们这个就是当我们的毛坯吧，这个比较标准啊。像以前我们可能画的时候有的不太好，给它修改一下。但是这个零件的话比较标准，就把它当做毛坯，我们给它放在100图层。好，习惯问题啊，这个我们把零件给它放在，复制一个放在10图层。好，我们的连接给它放在200图层啊，这是个人习惯啊，大家随便啊，我把它们全部打开。好，100这个不需要打开啊，先不管它。首先啊，这个零件的话，我们外框的话，就已经给它画出来了。看一下这个四周大小的话，看一下适不适合。如果压板压的话，压在这边和这边，就可以了。所以说我们这个，也可以稍微啊，再给它缩小一点点，也是没有问题的啊。当然啊，这一次看客户给多大的这个毛坯来定，我们来说啊，就是随便了，我们随便来画一下。好，目前为止就以这个为例吧。当然啊，很多人说，你这个直接吸上，加工不就得了吗？啊，也是啊，也是可以的，你都没有问题。或者夹夹是这个面由于是斜的，所以说不是很好啊。夹的话不是很好，这边是直的，那边都斜了。好。所以说我们目前为止啊，就以这种方式来说。这个画完了之后，我们画一下那些连接。连接的话，看一下怎么画，主要说这个方法，其他的我们先不管它。使用我们这个草图，选择这个平面，确定。由于我们要画连接，我们最好是正好画到边也是可以的，所以说包含给它框一下。好，使用我们这个矩形之后，看哪个位置相对来说好一点，比如感觉正好在差不多中间的位置吧。哪个位置？这位置，从这画到这，这差不多中间是吧？如果觉得不行的话，可以随意的去拉的，可以左右的拉一下，也是没有问题的。好，这个差不多，我们重新再画一个，画的稍微大一点也无所谓啊，画的大一些也是可以的。这边正好画到这个边。以前的话，我们可能随便画一下啊，这个最好是我们给它画到边，因为我们一会儿想要给它做一个形状出来。好，一会儿再说啊，要稍微大点也无所谓啊，大一点，反正到时候我们也要切断。这个的话稍微往这边拉一点点，这个往下稍微拉一点点。好，差不多。那这边的话这个也是啊，好，可以没有问题。然后之后我们使用一个这种圆弧，我们使用圆弧之后给它画个圆弧画圆弧的话能稍微好一些。正好相切就可以了。这个的话应该是画的有点问题，画的不太对，我重新相切一下。一个一个画。好，画完之后我们给它修剪一下这个边儿，这个边儿。好，这些全部给它修剪一下，就算完成了。好，完成一下草图。之后我们选择一下拉伸。由于一开始我也没量这个多厚，我们先不管它多厚了，直接拉伸一下。反向就这个吧。好，我们移除一下参数之后使用替换面。由于我记得这几个面好像不是一边高的，有的好像是高一点给它们替换一下。这个面对这个面可能那些面不是一般高好，这个我们就替换完成。最后我们就是重新再移除一下参数，把那些曲线的话就不需要了，我们给它删除。好删不掉的话，我们给它放在垃圾图层。252是我的垃圾图层这几个我们给它放在同样加勾是200图层。好，全部完成。我们这个200图层，还有毛坯这几个图层全部显示的话也是可以的。
这个的话我们就画完了为什么要画一个这么小圆弧啊？其实，画个小圆弧，我们到时候走刀的时候能稍微好一点不管开出的时候，也会好一些它会使我们这个刀路更加的光顺一点。只要有这种小圆弧的话，我们把这个透明的话给它改成无。之后我们可以画一个这种口这口用来进刀，所以说这个时候我们选择一把开出，看用多大刀我觉得16的刀应该比较适合吧，20这位置20，我们不妨选择一把16的刀，16R 级的刀具，进行一个开出，然后再使用一个12R 1.5的进行一个二出，然后之后再光一下底面，光一下侧壁，之后再爬下面爬这个面，我们还用那个12R 1.5的刀具进行爬面之后，我们再把下边这个进行开出一下，开出完成之后，再把下边这个精加工，然后最后再进行一个切断当然我们先加工这个面，这个加工完之后，然后正面的话就是这么一个顺序大概的这么一个顺序。好，由于这个知道了这个顺序了，我们这个位置，正好这个位置光一下，然后最后切断。好，这个道具的话就这样选。之后我们把这个小豁口的话给它画一下这小豁口的话上草图里面画也可以比如上这草图里面，我们直接就搁这位置画就行。刚刚说是多大刀来着？16的是吧？16的刀那就21可以就21吧。好，完成。之后拉伸一下，反向，之后选择一个自动判断吧，那就给它再替换面，我们把它替换到这个面上，好，这个就可以了。这个我们给它放在垃圾图层里面，好，画个小豁口为了我们进刀所有的刀全部以这个位置去进刀，之后我们再加工，好，这个的话我们就这种方式的话就画完了。当然我一开始已经说了，方法有很多，工艺方法有很多，我们目前来说就画一个这个位置主要我们讲怎么画。当然如果说这个零件用吸盘用吸盘或者是什么了给它吸上，那就不用讲了就不用说了，直接吸上就可以了，我们就不用说画这些东西了，主要是画一下这个位置。好，我们接下来讲一下这个程序怎么编的，先编一下背面，编一下我们的正面。好，感谢大家的收看再见。